有空给我打电话。山哥呀，有件事我想跟你说，我想问你借2万块钱，有急用，你帮帮我吧，山哥。行，没问题。我昨天刚卖了一批玉米，手里面有一点闲钱。你这样吧，你把你的银行卡号发给我，我现在就给你打过去。谢谢你了，大哥。哎，不用谢，我们是兄弟嘛。行嘞，大哥，我这就给你发过去啊。好。天天下雨，地里面的庄稼恐怕又要遭殃喽。这雨下了有半个月了吧？是啊，今年的收成看样子又要减半了。哎，对了，老公，那个小陈借我们家钱有半年了吧？是不是也该还了？这才多久啊？不要提好不？哎，你们女人啊，就是不了解我们兄弟之间的感情。这事你听谁说的？就刚听林毅说的呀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哎呦，这是好事啊，兄弟过得好了，我们也该替他高兴才是。那他现在当老板是不是也该有钱了？也该还我们家2万块钱了吧？我说老婆，你别那么多事行不行？这都2年了，欠我们家2万块钱是不是也该还了？你就不能打电话去问一下？我来赶紧做饭去吧。我只要一叫你去要钱，你都是各种理由各种借口。现在倒好，人家现在混成大老板了，有钱了，可他呢，是不是早把你这个大哥给忘了？你懂什么？我们兄弟之间的感情不是用金钱衡量的。我最近身体有点不舒服，下午去县城去看一下。行，下午我陪你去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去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去归去，你千万不要到我兄弟的公司里面提花钱的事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喂，小陈啊，对，那什么，你嫂子啊，这两天去县城里面检查一下身体，身体不舒服，你看你能不能帮忙找一下好一点的医院？嗯，好，好，好，大哥，谢谢你了，好。嫂子，你过来了。嫂子，走，咱上去。来，嫂子。公司怎么样？嗯，还行吧。来，嫂子。嫂子。来到我这儿，你不要客气，知道吗？就给自己家一样。嫂子，你先坐啊，我去给你倒杯水。嫂子呀，大哥在家还好吧？来，坐。
小陈。怎么了，嫂子？你现在发展也挺好的。还行吧，这几年公司的营业还挺好的，反正。那个。怎么，嫂子？有什么话你就直接说吧，咱又不是外人。那个，之前关大哥借的那2万块钱。嫂子呀，钱我都给你准备好了。嫂子，我这里有2张卡，这张卡里边呢是我欠你的钱，加上这2-3年的利息，这张卡里呢有10000块钱，是医疗费用，你看着选一张吧。你千万不要到我兄弟的公司里面提换钱的事。我们兄弟间的感情不是用金钱衡量的。想好了吗，嫂子？嗯，想好了。嫂子呀，我真的不希望你能够选在这里的一张卡。其实你手里边拿的不是10000块钱。而是10万。10万？对的，嫂子。一转眼的时间是2-3年过去了，在这几年当中，小弟我过得有起有落。当初在我最困难的时候，是你和大哥一起帮助了我。如果当时没有这2万块钱，我也不可能现在这样。所以说我是非常感谢你和大哥的。嫂子，这么多年我认识的所有的朋友当中，没有一个真心的像大哥那样的对待我。我已经在香港给你安排好了医院，所有的费用我都已经付清了，而且我让秘书给你和大哥订好了机票，就这2天我陪着你和大哥一起去香港好好的玩一玩，好吗，嫂子？你们女人啊，就是不了解我们兄弟之间的感情。嫂子，那年我已经订好了，大哥一会就来了，我们去饭店等他。嫂子，来，茶叶拿着。